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笑笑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大家可以看到我面前呢，现在有一个这样的纸箱，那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一箱葡萄酒，来自 In Good Taste Wine。但是这个箱子呢，看上去很小，那里边到底都是些什么样的葡萄酒呢？我们现在就打开来看一下。然后呢，这个箱子打开呢，非常就是这样。然后呢，打开之后呢，里边是这样。然后这个小册子，这个小册子呢是 Tasting Guide， 也算是品酒指南吧。因为这八瓶葡萄酒呢，全部都是来自加州的，所以呢，这个Tasting Guide 里边呢，就是这个册子呢，就是 The California Wine Mixer， 就是里边所有的这八款葡萄酒的一些。包括食物搭配啊 ，tasting notes 啊，这样的一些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把这些酒呢拿出来看一下。这是一个赤霞珠干红，来自 Paso Robles 产区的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瓶子特别可爱，很小。这一个瓶子呢，其实就是一杯葡萄酒的量，187毫升。我觉得这两年好像这种小瓶子的非常流行，就是包括易拉罐装的呀，还有这种一杯装的这种小瓶子呀，很多地方我发现越来越多，好像是一个趋势。然后我们看第二瓶，这个呢是大家可以看这个酒标，特别清新，很别致的酒标，像一片长长的树叶裹在这个酒瓶上。这个是 Sauvignon Blanc， 也就是长相思干白。那第三瓶是什么呢？这是 Balance of Powers， 那看到 Balance 呢，我们就知道这个应该是，这是一款混酿干红，加州的混酿干红。这一瓶呢，觉得这一系列的酒标都特别可爱。然后这个是 Pinot Noir， 也就是黑比诺干红。那接下来继续来看，哦，这又是一款干白，这个是霞多丽干白。然后呢，又是一款赤霞珠干红，来自 Alexander Valley 的赤霞珠干红。那这两个都是赤霞珠干红，一个来自 Paso Robles 产区，一个来自 Alexander Valley 产区。那这两个产区呢，在加州来说都属于非常优质的赤霞珠的产区，所以我个人还是非常感兴趣的。那这个瓶子 Good Trouble 名字很有意思，这个是希拉干红。那现在就是最后一瓶了，最后一瓶是一款桃红葡萄酒。这款桃红葡萄酒呢，和这个长相思干白呢，基本上是一个系列的酒标，都是这种长长的树叶形状的，就是树叶包裹瓶身这样的酒标。好了，基本上呢，就是这个箱子里头呢，就是这样的八瓶来自加州的葡萄酒，有干红，有干白，另外还有桃红。因为这些白桃红啊和干白呀、都需要提前冰镇一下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呢就先放在一边，可以在下一个视频里来尝试这些葡萄酒。那我今天呢就试一下其中的几款干红，比如说我最感兴趣的，这个来自 Paso Robles 产区的赤霞珠干红。我们现在看这个，这个打开呢，这有。非常方便，这样呢一下就撕开，这样这个瓶塞儿呢，这种呢就不用开瓶器，非常简单，直接这样就打开了。这个是来自 Paso Robles 产区的赤霞珠干红，那我们现在呢就试一下。那这款来自 Paso Robles 产区的赤霞珠干红呢，它是没有经过橡木桶陈酿的，就是不锈钢桶里头发酵。那我们知道，其实橡木桶呢，为什么很多干红使用橡木桶呢？因为橡木桶呢，它会赋予葡萄酒很多额外的风味，比如说香草啊，比如说什么，比如像那种雪茄呀，或者更复杂的一些香味儿，但是这个呢就更像是那种原汁原味的葡萄汁本身的味道，就是葡萄汁发酵，葡萄汁本身应该是什么风味，那发酵成葡萄酒呢就是那种天然的味道。所以说口感上呢就就像是带着酒精的果汁葡萄汁，然后呢有很浓果味儿，非常浓郁，像李子呀还有黑莓啊这样的风味，就是非常顺口的一款葡萄酒。当然跟很多其他的我尝试过的 Paso Robles 产区的葡萄酒呢是稍有不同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来试一下这款
黑比诺干红。然后呢，我们知道黑比诺这个葡萄酒的其实很难，第一方面呢，这个葡萄是很难伺候的，很难种植的。另外呢，因为我听很多朋友说，感觉很难从市场上买到喜欢的黑比诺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款到底怎么样。好，这个颜色呢，比刚才的赤霞珠呢，明显就，颜色就浅很多，这种宝石红色非常漂亮。这个黑比诺，跟刚才赤霞珠来比呢，很就是入口的感觉呢很淡，但是呢很有风味，虽然淡呢，但是不失风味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黑比诺干红，这个呢，在这个 tasting notes 里头呢，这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有 tasting notes 就会提示你像这个蘑菇呀 ，wild mushroom 或者是 earthy flavor 或者 cherry。就是樱桃，这个呢非常明显的，我可以品尝到像那种蘑菇的那种风味。但总体来说，我觉得这款黑比诺干红超出我的意料，因为一般来说呢，我不会对，如果这瓶黑比诺我从来没有尝试过，我可能一般会是保留态度，我会觉得到底会怎样呢？不知道，那就试试吧。但是呢，这款黑比诺呢，有一定的酸度。但是呢非常的柔和。那最后呢，我们再来试一下这个 Balance of Power Red Blend。 这是一款混酿干红。其实我好多时候会告诉我周围的一些中国朋友说，如果你不知道你喜欢哪种类型的干红的话，比如说赤霞珠啊、黑比诺呀或者希拉呀，那你去买加州的混酿干红一般不会出错。因为加州的混酿干红呢，一般来说呢都会非常的非常的顺滑，然后呢果味又很浓郁，基本上来说呢，即便不常喝葡萄酒的话，葡萄酒的人基本上也都能接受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款Balance of Powers 到底会是什么样。然后这款酒酒精度数呢是14.5度。我觉得这种瓶塞儿还有这样的小瓶子其实是可以循环利用的，比如说你自己装一些其他的别的东西啊都很方便，或者插花。混酿干红，有一种果酱的味道，或者说特别特别成熟的那种红色浆果的风味，就是那种像是那种水果真的完全已经熟透了，几乎要成果酱了那样的一种风味。那好，今天品尝的这四款干红呢，就是来自分别是来自 Paso Robles 产区和Alexander Valley 产区的赤霞珠干红，另外还有一款混酿干红，另外还有一个黑比诺干红。那我个人最喜欢的两款呢，一个是这个黑比诺干红，另外呢是来自 Paso Robles 产区的赤霞珠干红。当然每个人的品味或者口感呀、口味都不一样，那如果你在喝这项酒呢，你可能更喜欢的是另外的一款也不一定。但是不管怎么说呢，我觉得我还是非常喜欢这一系列的葡萄酒的，同时呢也非常感谢 In Good Taste Wine 对我的频道的支持。如果大家对他们的酒感兴趣呢，可以在我视频下方的链接里头呢点开看一下他们的官方的网站，另外呢包括这个系列的葡萄酒的链接呢我都会放在下面，大家可以点开去看一下。好了，我是笑笑，今天的这四款干红的分享呢就到这里，下一期呢我会来尝试另外的几款干白和桃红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呢，别忘了点赞并且订阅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聊，拜拜。